那你们也还是有一些不同的风格，比如说小朋友风格、可爱风格的吗？可以，麻烦咱们现场老师能不能给一段那个可爱的视频呢？这临场考试啊！新一代高端奶粉，蓝河绵羊奶粉。可爱，我觉得电子那个好厉害，而且那个不，那怎么弄的？你再弄一遍电子那个。哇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怎么弄的？太厉害了！哇，我无语了，惊呆了，真的好厉害啊！超越以前现场看过口技表演没有？没有，但是我刚才看那个时候，我在想，真的是，你觉得他们是在放电影原音是吧？是吧我想听放鞭炮。好丑啊！哇，厉害！